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 Lisa。今仔日我要来甲大家介绍的咧是囡仔歌西北雨直直落。相信足侪人应该拢有听过这首歌吼，毋过恁敢知影歌词内底写的即仔鱼、高台兄、土沙嫂、火金菇拢是啥货咧？今仔日就互 Lisa 来为大家介绍一下娃娃 TV。其实这首歌咧有两个故事哦。头一个咧是即仔鱼要结婚去迎亲的故事，后一个咧是白灵师要转去厝里，毋过找无路，去拜托土地公、土地婆甲斗相共的故事。咱即马就做伙来看这首囡仔歌的歌词。西北雨直直落，即仔鱼要娶某，高台兄拍锣鼓。媒人婆啊，土沙嫂，日头暗找无路，赶紧来火金菇，最好心来借路，西北雨直直落，西北雨直直落，白灵师来赶路，赶山岭过溪河，找无收跋一倒，日头暗怎样好？土地公、土地婆，最好心来带路，西北雨直直落。西北雨咧，就是定定会伫热天的下晡向落落来雨，一般拢足大阵的，落的时间短短，毋过定定拢会有雷公四拿哦。好啊，即仔鱼、高台、土沙咧，就拢是台湾定定会看到的淡水鱼，毋若好食。个足补的哦，啊，火金菇咧，就是一种会飞、尻川会发光的虫，伊下早时咧拢秘伫咧草仔内底，下暗才会飞出来哦。安尼大家拢知影火金菇是啥货啊？吼，好啊，白灵丝咧，就是一种生活伫咧田地、白色、骹长长的大只鸟仔。啊，兽咧，就是动物的厝，亲像猪兽、狗兽、芳兽。鸟仔兽，好，这头一段歌词咧，就是咧讲，伫一个咧落西北雨的日子，即仔鱼做新郎官要去娶某，啊，高台兄咧伫迎娶的队伍内底咧是负责拍锣鼓来闹热的，啊，骨溜骨溜的土沙嫂咧，伊是媒人婆，啊，因为咧落雨，日头予乌云挡掉的，所以天色渐渐乌。这互迎娶的队伍找无方向，毋知影要对对行。这个时阵，好佳在有好心的火金菇来为大家照明带路，才互婚礼会当顺利的进行落去。啊，第二段的歌词咧是甲水化作天，同款是伫一个咧落西北雨的日子，白灵师赶要转去厝里，伊伫无情的风雨内底跋山过岭，行足久的。毋过，因毋但无找到转去的路，佮跋倒伫涂骹，真正是有够衰啦！啊，因为开始咧落雨啊，天色嘛渐渐啊变乌啊，这互即只白灵丝咧煞毋知影要安怎才好，所以咧，伊就去拜托土地公甲土地婆，指引伊一条明路，互伊会当平安转去厝里。我感觉写这首歌的作者咧真趣味，伊甲动物拢比作是人。互咱听着这首歌的时阵咧，会自然咧伫头脑内底咧想出迄个画面，亲像第一段歌词就会想到古早时迄种野餐的画面。即仔鱼是新郎官，所以理所当然咧会穿甲规身躯红记记，佮挂一条红色的彩球。啊，高大兄的锣鼓声咧，嘛敢若听会着共款足热烈的。啊，伫婚礼内底袂当欠的媒人婆咧，就互骨溜骨溜的土沙嫂来做，为虾米咧？我想应该是因为大家对媒人婆的印象本来就是一支喙好蕊蕊，足敖讲话，足骨溜的，所以互规身躯拢足骨溜的土沙来做媒人婆是拄啊好尔。大家感觉我解说了敢有合理？若是大家有别种无共款的解说咧，嘛拢会使留话甲我分享一下哦。啊，第二段歌词内底的白灵丝咧，我想应该就是比做咱古早时传统的台湾人，伫拄着困难也是惊吓的时阵咧，会去求神拜佛，祈求平安顺利。
好，相信听我解说说明了后，大家应该拢不了解这首歌的歌词，知影歌词内底动物拢是啥物物件吼。安尼以后搁听着这首歌的时阵呢，相信大家一定会足有画面的哦。我是 Lisa，今仔影片就到这，若是有介意我影片的话咧，我会去把它赞过来分享出去。还未订阅观众朋友咧，嘛会去把去只订阅咧，去碰伊个小铃铛，安尼看你收上新的影片通知哦。另外咧，嘛会去 Lisa 会员，这都已经开始咯，欢迎大家加入来甲我支持一下哦。另外咧，Lisa 嘛有 Facebook 甲 Instagram 嘛，欢迎大家帮我 follow 一下赞的哦。好，安尼咱就后一个节目再会。